Hello， 大家好，我是猛爹。连续头皮按摩7个月之后，我的身上发生了一些奇迹。那我会开始头皮按摩，其实本来只是想要阻挡我越来越严重的秃头而已。结果就在我这样连续持之以恒的按了好几个月之后，发现不知不觉中我已经好久没有偏头痛了。然后以前我的皮肤状况非常的糟糕，很容易冒青春痘，而且冒了之后就很不容易消。而我现在很少会冒青春痘，而且即使冒了，可能没有几天就会消掉。那最神奇的是，我从很久以前就有使用各种的视力保健手段，但是一直都没有什么太大的效果。结果就在我头皮按摩的最后这7个月的时间，我的视力直接一口气从0.6回到了0.9、1.0。那我知道这一切听起来都很扯啊！作为一名工科男，以前的我也绝对不会相信这种事情。所以其实我在按摩之前，我就有去美国的 NIH PubMed 里面找了数十篇的医学科学期刊。那这些文献不仅仅是支撑我的信念，它也让我料想到了在治疗秃头的过程中，可能会因为这些按摩而获得一些意外惊喜啊！只不过后来这些惊喜确实是远远的超出了我的预期哈。那么接下来影片会分成2个部分，第一部分我会把找到最相关的那些期刊线索串在一起，然后跟大家说明一个叫做头皮张力的概念。配了第2部分我会跟大家分享我自己使用的按摩手法。在影片正式开始前，我要先声明，这部影片仅仅是分享我的亲身经历，不做任何的医疗建议。那如果你有任何医疗相关的需求，也请寻求专业相关人士的协助。那我们来到美国 NIH 的 PubMed 里面，可以看到一篇由西班牙的学者拉斐尔·特列斯写的文章。那这篇论文在写有关于物理上的张力在雄性秃上面造成的影响。那我们实际上要拿一个现成的人头去量测它上面的头皮张力是很有难度，但是它根据现知解剖学的各个区域的张力，把它套到3D 模型上，利用 LISA 的方式去跑出一个模拟。那跑哪些人的模拟呢？那跑的对象是各个程度的雄性秃患者。而跑出来的结果就像图片中所表现的一样，蓝色的地方表示张力越小，而越往绿色靠拢，甚至是黄色、红色靠拢，则表示张力越大。那我们单看图片就可以看出非常的明显，这跟我们男性雄性秃的分布是非常的相近。而研究的最后也提出了雄性秃与头皮上的这些机械张力有着高度的相关性。同时，这篇研究也提到了头部的高张力会引起 TGF-β1，并导致纤维化，进而造成雄性秃。而2018年，全世界最大的秃头论坛 Hair Loss Talk 出现了一个匿名为 Von Mises 的人。他 po 了一张图，表示自己要用同样的方法对更多的人进行测试，并且给上了一张截图，证明他确实使用的是 LISA 这套软体。而在他的结果中，粉红色代表的是力量越小，而越往上越是深绿，咖啡色表示张力越大。我们可以看到他的研究图跟上一份是非常的相近，但更有意思的事情是，他也找了女性秃的患者，而我们在女性秃的患者当中可以看到，这种一条线直条状的方式，跟我们一般看到女生秃头的模式似乎是非常的相近。但是这一切并不能够解释为什么很多人吃了阻断 DHT 的药物之后，他们也确实可以长出头发。所以我们现在要换另外一个视角来找更多的线索。DHT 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是被认为毫无作用，只能让我们秃头。但我这边就随便找一篇2012年之后比较新的研究，都表明DHT 是具有抗发炎的效果。这个时候我们再来乘胜追击，头皮张力会导致什么效果呢？我们来看这边，张力会诱发出 ROS 跟 RNS 的讯号。那 ROS、RNS 的讯号又会发生什么事呢？我们看这里 ，ROS 讯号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诱发这个发炎。这个时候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第一篇的西班牙研究，雄性激素 DHT 又会诱导出 TGF-β1 的过度表达，而过多的 TGF-β1 引发出更多的纤维化，头皮有更多的纤维化
又获得了更多的头皮张力，而更多的张力又发出了更多的 TGF-beta 1，同时又引起了更多的张力而导致的发炎，更多的发炎，更多的 DHT， 然后又使得 TGF-beta 1的敏感度又再度上修，最后它就形成一个超级大闭环，恶性大循环，影响的就不仅仅是秃不秃而已的问题了，影响到的还有我们的血液流通。这也可以说明为什么我在头皮按摩之后，我的眼睛视力忽然恢复，我的脸部瞬间肤质全面的变好。我现在回想起时间线，虽然我早就有 M 字秃了，但是我真正的地中海秃开始是2020年，而几乎就在同年，我经历了一次超级严重的大爆痘。从那之后开始，我的皮肤就是要不断的擦药，然后痘痘消，然后痘痘又再一次的冒起来。而我的地中海秃同时间越扩越大。那我大学时期的入学视力测验其实是0.8、0.7，那照理来说应该不会再有太大的变化才对。但是我在2022年时检测的结果是0.6、0.6，表示还有一定程度上的衰退。而我刚刚所讲的这3个大毛病，再加上头痛，几乎通通都在我为了要治疗秃头按摩了很久一段时间之后，忽然全部同时间的治愈。我现在回想起这一切，感觉好像是在做梦一样。那我们如果再配合头部的血管图来看，其实这一切并不是这么难以理解可能我就是在这个过程中，我已经成功的逆转了我部分的头皮纤维化，然后才让我重新的再一次找回了健康。我一开始觉得不可思议，但想一想，好像也许这就是我应得的。那我觉得这还有另外一个对秃头朋友来说一个很大的可能性，你们要去仔细思考一件事情。我们过去的说法是 DHT 是源头，但是刚刚看了那么多的期刊论文之后，我不想说它就不是源头了，但是它也许不是最源的那个源头这个问题值得大家去重新思考。那这个现象也可以说明 DHT 在胡子跟头部作用相反的矛盾悖论。好，那我们第一部分的期刊讲解就在这边告一段落啦。那接下来就会跟大家分享我是怎么按摩的了。那我们接下来按摩不太会用到什么穴道，我知道按穴道很舒服，但是我们的目标是逆转头上的纤维化。那么根据文献，急促而短暂的发炎反应是有助于组织的修复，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诱发出各式各样非常短而急促的发炎反应，来促成头皮的修复因子。那我现在示范第一个手法，就像捏皮肤，接下来我们是这个样子捏，然后用这个方法去捏你头皮，捏你头发跟皮肤之间的交界处把它狠狠的直接捏起来，然后你会看到有点泛红，没有错，这就对了。我们让它发起一个非常短而急促的发炎反应。那这个时候一定会有人问啦，我捏上面我的头皮好硬，完全捏不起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有第二个做法我拿一张纸示范。好，第二个手法就是2只手这样子往中间推假设我们这个白色的纸是我们的头皮我们就这样捏这样挤，你看哇，就这样也可以达到一样的效果你刚刚1只手捏不起来的，那这样就可以把它推起来了，2只手更有力好像 ASMR。那这个手法只要在你刚刚1只手捏不起来的地方，通通都可以这样做像是顶部顶部通常你要1只手捏起来，那是有点天方夜谭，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这种方法，拳头去把它捏一捏。好，那我们刚刚那2个手法按摩的是比较浅中层，那我们第3个手法是把手稍微的握拳头用这个骨头去压它那这个方法按摩的是比较底层的区域然后我们手法记得，我们所有的按摩方式都是要稳稳的顶住皮肤然后皮肤跟手之间是不会有晃动摩擦的，我们是手拉着皮肤去动。那这个手法呢，按到上面的时候也会非常的舒服这个就是中医里面在讲的天灵盖不是天灵盖了是好像也不是风池穴，这叫什么我有点忘记了我偷看一下这个地方叫百会其实你知不知道它是百会也不是很重要反正你就知道这么按就对了。
那我们透过这个方法呢，去按头的每一寸、每一个地方，都要做到。然后我们的第4个手法呢，就是怕我们按摩的时候总会有一些漏网之鱼，所以这个手法比较没有针对性，但是它针对的是整个头啊。那有一种方法就是这样，然后你可以感受到左右侧上面那个在顶部这个里的皮啊，很明显的在晃动，这个感觉就对了。然后第2个方法是前后。那我们怎么做到前后呢？就有点像特种部队好像要扭人家脖子一样哦。我们这个样子弄着，然后我们可以前后晃动。我们可以反过来啊，你可以试看看你自己左手在前面比较顺，还是右手在前面比较顺。2种都是非常不错的做法哦。你也可以试试8种角度全部都来。那以上这些手法，其实你真的按起来的时候，感觉是很酸的。那我提供不同的方法，就是要让你们可以如果你这个姿势酸了啊，你可以，比如说右手酸了，你可以换左手；这个姿势酸了，你可以换这种；这个姿势酸了，你可以换这种。你就可以3不5时，有事没事就按。比如说早上起来没事按一下，你搭公车按一下啊，或者坐 Uber 按一下。然后刚刚洗完手啊，现在手比较干净，你就可以按一下。然后洗完澡按一下。那我最推荐的就是在睡前躺在床上的时候按啊，这个时候按起来你会发现，因为你躺着的时候可能是那个力的问题啊，你的皮会比较容易弄起来啊，这个时候是最好按的啊，大力推荐给你。那我们这样子的按摩一天要持续多久呢？其实因为我都是很零星的时间按的，所以我也不认为一定要抓在某一个时间段，但我林林总总加起来，应该是一定会超过半小时以上啊。那我的策略就是打完就跑，让它这个发炎的反应最短、最急促。然后要再强调一点啊，如果你用这种方式按摩的时候，真的不要让自己感受到痛苦，一定要舒服就好。有些人可能按得越痛就觉得越刺激，效果会越好啊，但这有可能会造成新的伤疤组织，一定要小心。那么今天我的按摩奇迹故事跟按摩分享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啊，我是猛爹，我们下次再见。